关系不错哈，菜关系好处，哦，菜家的东西，盐水大红米菜家，盐水菜，盐水菜家，很荣耀的嘞，菜关系好处呢。我们都希望来生还能相遇。哦，换他燕王的燕王了，我要准备燕王的贡品了，准备燕王的贡品，要放布放电影的了。你看，就放电影的，就放那个投影机的。哦，南高雄啊，武圣宫哈，关帝手、主教手、主教手，还有观音手、观音手。哦，大红南天宫，这村庄姓蔡的，出了一位观音佛祖，蔡观音佛祖，所以观音手姓蔡的为主。泉水大红南天宫百年守教，第一次见教了。中华民国107年12月31号，农历11月14号，到2018年，中华民国107年元月6号，今天元月5号，今天礼拜五。建教大典7天，到明天礼拜六，明天大普渡了哦，要准备燕王了，贡品了。